嘟嘟呀，你在哪儿呢？嘟嘟，嘟嘟你在哪儿呢？别吓我，它胆儿很小。我知道。它长得15斤，但是胆儿很小，你要抱它，它会使劲蹬你。嘟嘟，害怕的。嘟嘟。咱们玩一会儿好不好？嗯。嘟嘟，姐姐不吃小朋友的。怎么了呀？